现在是下午的2点钟，我现在在四川省人民医院的马路对面。四川省人民医院是四川省排名第二的医院。今天小的再看一下这个四川省排名第二的医院，来看病的人多不多？走吧。时间冷暖，真情被辜负，走遍了南北东西，没停过脚步。人间的情，人生的路，迷迷糊糊像一场赌注。两眼欲穿的思念腐蚀我的骨，假的明天还要走多少弯路，停下脚步就输了全部，心里孤独谁在乎。刚刚大家也看到了，来四川省人民医院看病的人真的是好多啊，医院都快被挤爆了，不管是哪里都是人，大家看我一面很吃惊，欢迎评论留言。好了，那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